吃个饭还要排队。钱总，网红店哪有不排队的？我先去取号。不用了，浪费时间，有排队的时间早把饭吃好了。哈，你们怎么也来了？来吃饭，听说这家店很好吃。别人说好吃就好吃吗？这家排队太麻烦了，去别家吃。好吧，本来还想来尝尝呢。取个号，真要排队啊？你刚刚不还说说什么？我的意思是，刚才我还不饿。我爸在我妈面前一向都是没有原则的。那你这包我可就拿走了啊。哎，好好好好，有空常来玩啊。哎呀，这西瓜看着不错呀，也给我吧。这西瓜只买了一个，我还想吃呢。这滑板车的高度正好适合我家孙子，借给我们玩两天。过分了啊，拿了我的，我女儿的，现在连我小孙女的也要拿。就是，这些都给我还回来。哎呀，这一天天连自己家里的东西都看不好，这还用我教你吗？外婆，刚才明明是你热情地说拿走吧拿走吧。我那是大人之间的假客气，谁知道你们都不拦着我。请帮我订阅一下哦。谢谢。